美丽的太浩湖，美丽的风景，景色迷人呢。这是盘山公路。看着云彩，看云卷云舒。我们看看这个船。小船搭着羊棚，小帆船后面带着小黄的。谢谢您的订阅，您的订阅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您的点赞和评论，我将及时回复给大家。谢谢收看，下次节目再见，拜拜。这个船上现在人很多了，在前面这个。这是码头，有人在码头等啊。缓缓地驶向码头。终于到站啦！到站啦！这下面有沙滩，可以在这沙滩上玩儿。远山近景，谢谢收看，再见，拜拜。这是已经靠岸的，和即将靠岸的。和还在上面漂泊的，在上面漂泊的，然后这上面的岛，中间的岛，树木这么茂盛，多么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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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美呀，美呀，美呀！现在又恢复了这么小啊！这是我们肉眼实际上看到的，刚才是镜头拉的，把它们直接拉过来，享受当下的生活吧。人生不易啊，及时行乐，享受你现在拥有的，拜拜。